由追呢一首歌，我哋学咗十加个 run 嘅意思 ，on the run 指奔波 ，I'm so busy， 一追再追，追踪一些生活最基本需要。你有问题？冇问题。家啲后生啊，成日挂住追星，好似我孙女海婷咁啊，日日开考埋考都系咩 Mirror 啊、姜 B 啊，又镜又姜，怪咗少少咯。只不过啊，佢唔喺度啊，讲个秘密俾你知啊 ，Grandma 后生嗰阵时啊，我都试过追星噶。嗰阵时我嘅偶像系哥哥张国荣。佢嗰首追啊，哇！我听完即刻翻屋企做咗个二次创作。追呢一首歌咧，除咗好听之外，仲好有学习价值，因为我哋可以学到十加一个 run 呢个字嘅用法啦。这一生也在进取，这分钟却挂念谁？我会说是唯独你不可失去。呢三个英文歌词翻译咁就表达咗 run 嘅三个意思。第一个 on the run 指奔波 ，I'm so busy。第二个 run through 即系我每一下呼吸，每一个心跳都不由自主咁谂起你啊。而呢一个 run the race 指就系承受啦，冇咗你，我承受唔到啊。好风光似幻似去，谁明人生乐趣？我会说为情为爱，仍然是对。Run like 唔系只中意跑啊，而系解作好似。咁你可以将 run like 改为 are like， 又或者 work like 咁去理解嘅。而 run on， 你哋班后生仔会唔知咩？成日开口埋口都话 carry on 噶啦，继续落去啊！谁比你重要？成功了，败了，也完全无重要。谁比你重要？狂风雨暴雨都因你。Running against you 只同你 PK 咁解啊，但系你咁特别又咁重要，边个可以同你比啊 ？Run up to 你就觉得系跑上去咯。呢、这、一个字咧解作结果，又或者以乜嘢收结 ？Run on 似 run on 不同比 run on 啊。呢、这个 run on 咧解作燃烧，又或者以乜嘢作为燃料？哇！你可以呼风唤雨，仲唔系天神？食立住个力先啦！你是真正目标，一追再追，追踪一些生活最基本需要。原来早不缺少，哈哈！有了你，即使平凡却最重要。Run for 喺呢句歌词嘅意思咧，就系指你系我追赶嘅原因，而 running after 令我非常之紧张，不停咁追赶，仲唔系一追再追 ？Run short of， 哇呢、这个非常之敏感喎、啊。我就唔会话你脚短嘅，只不过你系run short of nutrients， 缺乏营养啫。由追呢一首歌，我哋学咗十加个 run 嘅意思。是不是好犀利呢？不过你只学了 0.017 个 run 字咋。加因这个字呢 ,total 可以表达有645个意思。今集呢就教住这么多先，下次再跟你讲 run 的其他意思啊。拜拜。我不介意没有结果，但我介意自己没有试过。相信自己，就算没有人相信你。拍下问题，升级导师为你解答，立即下载 SnapAsk。